大家好，我是新车房小沈。今天有一客户他开着他的车过来，在走颠簸的路况的时候，方向盘底下哐当哐当的响。现在我们来检查一下，看是哪里的原因。现在这个方向盘这样上下晃动，间隙挺大，异响就是它造成的。首先，我们把方向盘底下的护板给拆下来。现在我们把这个护板从上面拿下来。现在我们再来晃一下方向盘。这是方向管柱底下的那个穿丝里边那个橡胶套已经严重磨损，现在我们把它拆下来。好，现在我们把这个横穿丝给拆下来。好，这就是方向管柱下边那条穿丝，这是那个胶套，这个胶套现在已经自然老化，轻轻一掰就断了。现在我们换上一个新的，这是新的胶套，现在我们把它安装上去。现在我们把胶套安装上去。现在我们把穿丝上，把螺母带紧。我们再来换一下方向盘，方向盘的间隙已经消失。现在我们把方向盘底下的护罩给安装上去。通过我们刚才的检查和维修，方向盘的异响已经消失。主要原因是那个方向管柱的胶套自然老化引起的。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，请记得点赞加关注。本期节目到此就结束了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和建议，在屏幕下方留言。咱们下期再见。